节假期最舒服的事情莫过于在家躺着看剧了。小编最近就发现了一部特别好玩的新剧《闺中美人》，当然这并不是一部美人出柜的故事。官方对《闺中美人》的解释如下：美人藏于柜中，誉为贵人。作为一部披着玄幻权谋外表的宫廷剧，在第一集就把逗比属性展现得淋漓尽致，两种画风穿插上演，小编看得根本停不下来。看来小伙伴们也是深有同感，《闺中美人》是周渝民首次参演的古装片，小编刚看两集就被仔仔的美颜给炸出来了。仔仔作为80、90后少女心中的初代男神，17年后再看居然没有一点变化。17年前的《流星花园》席卷整个华语影视界，仔仔饰演的花泽类更是在一夜之间俘获了万千少女的心。自此，少女们的床头、书桌上满满的都是花泽类的大头贴。这样迷人的花泽类放到如今，多看一眼依然会沦陷，而战神中的陈琳更是演技分分钟在线，即使披着一头杀马特式飘逸的秀发，仍然难掩俊秀的气质。17年后，花泽类换上了帝王装，变成了女孩，却依旧还是那张君临天下的撩妹脸，眼神无时不刻不在到处放电，活脱脱一只10万伏特的皮卡丘。岁月这把杀猪刀也不知为何对寻常人这么苛刻，却对周渝民如此温柔，这张脸依旧帅得一点也不含糊。也许是因为帝王的身份，所以周渝民身上唯一的变化就是角色本身的气质和眼神，比如李涵是皱眉，李涵是气场，当然还有李涵是情话。 Max 仔仔的古装暗下双眉，如剑似飞龙，明眸含星藏日月，无能回刀斩乱贼，萌萌一笑两美人，简直帅过天涯四美。这样霸道了又温柔的帝王，请与小编来一打。仔仔的《闺中美人》里饰演的帝王李涵攻气全开，与其他角色都 CP 感十足，总之就是一个字，苏。周渝民 X 胡冰卿官配 CP 欢乐多。仔仔在剧中的官配 CP 是胡冰卿饰演的皇舅黄清风。黄清风为了替胡族报仇，埋伏在李涵身边，但由于魅果的关系，导致清风一见到李涵就无法自拔的爱上了他，甚至都忘记了自己的初衷，一心想给李涵生小猴子。面对李涵这样英俊的美男子，即使不吃魅果也会爱上吧。2333黄清风在面对李涵时内心的小剧场，无疑是追剧少女内心版真实的 OS。 温柔二字简直贯彻了李涵的一生，可以说黄清风这个角色承担了本剧 60% 的笑点，前方笑点高能，引得好友吐槽下能手黄清风已上线，李涵喵喵喵。但这对欢喜冤家发起糖来也是甜到齁，两人一旦同框，小编就全程一母笑。恭喜迷妹小清风终于抱得君南归，来来来，大家随意感受一下突如其来的甜蜜画风，风寒 CP 甜蜜之旅 Part 1， 当然是敬你啊笨蛋。风寒甜蜜之旅 Part 2， 爱情来得太快，就像龙卷风。清风这段内心小剧场简直笑出鼻涕，泡2333风寒 CP， 一见李涵误终生，只愿君先赐我心。周渝民 X 陈瑶，呆毛小狐狸献媚继陈瑶饰演的胡飞鸾，为了救小伙伴黄清风也服下了另一半魅果。飞鸾是狐族小公主，和黄清风背负着相同使命接近李涵，也许是上帝故意给清风开的玩笑。在黄清风一头扎进和李涵的爱河中时，李涵却在魅果的作用下爱上了胡飞鸾，但其实飞鸾早已心有所属，他本无意和清风争李涵的宠爱，
可是谁叫清风自己倒霉呢？23333都是美国惹的祸，偏偏功能分配错。北韩 CP 的感觉其实更像一对兄妹，飞软又软又萌，给人一种忍不住从心里保护的使命感。李韩更是对他极尽宠溺，仿佛愿意倾尽天下换红颜一笑。如果不是先遇到其他良人，恐怕飞鸾也会沉溺在这温柔的湖泊里吧。这一对非官配意外的很甜，我飞韩 CP 恨不相逢出狱，神多情总被无情恼，终于免 X 寒洞，拔刀皇帝俏台阶寒洞。在剧中饰演李韩的青梅竹马花无欢，长大后花无欢成为了宫中太监。如果说风寒 CP 是官配，那么这对竹马 CP 就是最佳米配。毕竟二人之间激情满满的互动，简直成了宫中一道亮丽的风景线。那年杏花微雨，你我初次见面，从此以后你一直陪伴我长大，后来你却消失在了我生命里。我告诉自己，如果还能遇见你，我一定牢牢地抓住你不放。李望欢时韩内心 OS， 两人多年后再次在宫中相遇，李韩极力央求花无欢留下来辅佐他，两人在宫殿上演了一出甜蜜杀。而这一段就是令万千腐女沸腾的李韩赏刺杀，俗称入坑之作。事后花无欢竟然像个贤惠的小媳妇给李韩整理褶皱的龙袍，这指正画风简直没眼看，假装一脸纯洁 JPG。 然而好景不长，没想到花无欢竟不顾竹马之情与李韩举兵相见。面对花无欢的进攻，李韩只守不攻，在花无欢疑惑的追问下，李韩才缓缓道出，我要赢的是你的心，都怪我对你仍有爱意，我对自己无能为力。虽然花无欢失之失败，但李韩仍不计前嫌，用自己帝王的身份向花无欢担保，有我在就没有人敢伤害你。好一个霸道皇帝俏太监，难道其实花无欢才是柜子里真正的美人？竹马 CP 俊骑竹马来讨摘青梅吃，预知李韩与各个角色 CP 的后事如何，敬请锁定柜中美人优酷视频独播专区，优酷会员每周四八点更新七集，非会员周一到周五每天八点更新一集，快去小编一记阿里吧。